在大约200年前，欧美国家开始废除奴隶制度，也就是通常历史上说的解放黑奴运动。但是这一过程中却出现了一个重大问题，那就是失去了这么一大批廉价劳动力之后，今后这些工作要由谁来做呢？尤其是曾经的奴隶主们，对他们而言，这个过程是自己所掌控的资源逐渐消失的过程，对于很多人来说是一生的努力付之东流，不是那么好接受的。最后他们发现了黑奴的替代品，那就是来自新的半殖民地大清帝国的吃苦耐劳的中国人们。与奴隶贸易相对的这个生意被称为苦力贸易。今天我们来聊聊这些故事，这里是花散里演绎历史与传奇的频道，喜欢这样的内容记得先点赞订阅哦。被苦力贸易的中国人们，就是我在白奴贸易的视频中提到的事实上奴隶的生活状态。通常他们所在的国家都已经立法禁止了奴隶，他们是作为劳工工作，却做着和以前的奴隶们一样的事，过着和奴隶无异的生活。他们通常被迫长时间的劳动，收入和伙食却非常的微薄，生活在几乎没有隐私可言的环境中，被迫与同事们进行带有严厉惩罚的激烈竞争，还会经常性的遭到虐待。可是当时世界上有那么多的殖民地，为什么中国人成了这些欧美废奴国家的目标呢？那只要是个人，当然都不是真的自愿卖身为奴，这种情况都是被迫的。中国进入近代史的时间已经非常晚了，差不多中国刚开眼看世界的时候，欧美的版本已经发展到了废奴运动。大清的剥削程度你也是知道的，本来就很极限了，鸦片战争失败之后还要填补新的财政空缺，综合税率就进一步飙高，社会维持性的政府支出也被迫进一步削减，自然而然的民间的经济陷入了混乱，贫困人口激增，治安恶化，社会变得动荡不安。在这样的背景之下，当时的穷苦中国人为了生存常常是没得选，于是这群失去了奴隶的欧美人就遇上了这群为了生存什么都愿意干的中国人一拍即合。最初欧美招聘华工的还是想走正常渠道，通过在中国的海外劳务中介发布招聘需求和募集人手，离境之前签订正式的用工合同。但是当时中外的相互了解极少，外国公司根本没有办法在中国正常的开展这些跨境业务活动，而且在中国人中也把东亚之外的世界妖魔化，最终就导致了到达当地的华工大多数都是社会最底层，不仅是贫穷，而且是有犯罪记录的那种真正的最底层。尽管这种方式能够在一定程度上解决廉价劳动力不足的问题，但是用工者又发现这样稳定性太差，风险不小。当时英国业者就写道，愿意来工作的中国人都是些社会的渣子，流浪汉、小偷、破产赌徒是他们的典型特征。这些人在中国社会中就被认为是流氓无赖，到了殖民地之后也没有什么工作意愿，有些甚至以买工作生活必需品为由找雇主借钱，然后拿着钱逃跑，根本不履行合同。其实也不完全是正常的中国人不愿意到海外做体力劳动，而是这种半奴工的薪资水平也不比中国城市好多少，但是当地的消费水平一般却比中国高了很多，而且还要签下数年的合同和搬家到不知底细的海外，本身就没有什么吸引力。没有过多久，沿海的中国人就知道了，去殖民地庄园做几年苦力再回到中国，存到的钱还未必有留在中国工作多呢。虽然当时的中国人和欧美人相比十分的贫穷，但是说到底这还是钱多钱少的问题，又不是人种天性的问题，穷人也不会干这种明显亏本的事情嘛，这种条件就完全没有吸引力。反过来，对于欧美的用工方而言，本来就是要招廉价劳动力，本地又不是没有穷人，如果要开出能让中国人过上当地穷人生活水平的薪资，那还不如就在当地招人呢。所以这个条件先天就满足不了。随着一些欧美公司开始放弃招聘华工，在中国做这个生意的中介们就开始想些新的办法了。当时这些华工中介们会和黑帮以及地方政府合作，物色到身体健康能够做苦力的人之后，就以暴力相威胁，甚至要挟，不从的话就对他们的家人不利，强迫他们在合同上签字。签署合同之后，再把人关押到港口附近的收容所里，然后剪掉他们的长辫，这样他们就没有办法逃走了。再然后就是复刻黑奴贸易的流程了，给这些人身体上烙上记号方便管理，然后是长时间死亡旅程，像是在货舱内布置高密度架子床呀，极度有限的食物和饮用水呀，严重不足的厕所及其导致的传染病呀，把重病或者重伤者直接扔进海里呀，这些经典剧情都复刻了。通常这趟旅程下来的存活率只有6到8成，既然苦力的来源都这样子操作了，那到地之后的用工方也不用像以前一样藏着掖着了，这些中国人直接就是用来平替原来的黑奴了，不用对工作环境做出更改，这些人就被称为苦力，如其名，就是承受着极度苦难之劳动力的意思。苦力们在秘鲁采集用作肥料的鸟粪，在古巴、牙买加和苏里南等地种植甘蔗和咖啡豆，在加利福尼亚没日没夜的淘金。
总之都是些充满危险的工作，而且几乎得不到足够的食物和休息时间，一直都在被监视的环境中工作和生活，如果稍有怠工或者是反抗，就会遭到严重的虐待。虽然苦力们名义上和雇主是劳动合同关系，但是事已至此，这些合同早就成了完全的奴工合同，合同期内毫无权利可言，工资的约定也是少得可怜，即使干满了合同期之后，也几乎不可能攒够回中国的路费，绝大多数人为了生存都只能续签合同，继续留在海外受苦。当然，黑奴解放运动虽然名字是黑奴解放，但也不可能真的看肤色。各国的废奴法案大都是对本国的黑奴贸易船只以及本土的家奴出手，从一开始就不仅仅限定黑奴，这种豢养奴工的行为当时在所在地基本都是违法的，而且所在国中央政府通常的立场都是禁止。但是为什么苦力贸易能够这么猖獗呢？这与清廷的态度也有关系。当时清廷一度明令禁止了普通中国人移居海外，苦力贸易自然而然的就变成了地下活动，既然本身就是非法活动了，那操作起来自然就没什么顾忌。尽管清政府很快就意识到了苦力在海外的遭遇，但是可能是为了避免与欧美国家发生不必要的冲突，也可能本身就不想解救不服从禁令的人。总之，清廷选择了放任不管，甚至外国政府通过外交渠道告知了事情时，清廷直接回复与我无关的情况也有过。非法的苦力贸易在一段时间内成了没人管的事情，后来各国的报纸越来越多的报道苦力们的残酷生活状态，西方各国政府最终不得不采取行动来对应了。当时的世界秩序是英国的秩序，作为世界体系的受益者，别的国家面对这种事情时都可以说本国优先，但是他不可以。英国以维护人道主义和保护个人和物资的自由流动为由，最先下令打击苦力贸易。废奴和自由贸易是当时英国国际秩序的组成部分，这也是他应该说的。工业化和全球化趋势已经开始的当时，废奴和自由贸易有利于英国获得廉价人才、销售工业制成品和持续提高工业化水平。但是国家众多，殖民地众多，并不是所有的西方国家都像这样设立了专案打击苦力贸易，而且就算国家有这个专案，也未必能够在殖民地顺利的得到执行，苦力们的苦难并没有结束。那么这种苦力贸易是如何结束的呢？这就很讽刺了。苦力贸易在鸦片战争之后逐渐兴起，而后又在第二次鸦片战争之后逐渐消失。在第二次鸦片战争之后，清廷被迫签署的一系列条约之中，不仅增加了英法商人能够自由经商的通商口岸，而且废除了中国人向海外移民的禁令。这对于清朝来说当然是个极其屈辱的条约，但是对于想要解决苦力问题的朝廷官员来说，却是终于可以出手了。之后清政府对于移民行为进行公开的正式管理，对于绑架和欺诈华人到海外做苦力的行为，也可以绕过地方保护伞，名正言顺地进行打击了。非法的苦力贸易于是迅速减少，廉价的华人劳工前往英国有了正规途径之后，其他国家的媒体有了对比对象，更加大篇幅地报道本国苦力的悲惨现状。迫于舆论压力，其他国家也纷纷采取行动打击苦力贸易，以及建立引进华工的正规渠道。到了19世纪70年代左右，中国国内的苦力贸易中介面临的社会压力和风险大过了收益预期，失去了这个关键节点之后，苦力贸易迎来了终结。在这之后的正规劳工派遣中，华工不再是苦力，不再是事实上的奴隶。但由于中国本身的经济落后，而且正规途径到海外务工的中国人比原先的苦力们素质提高，华工们异常的勤劳肯干，愿意接受远低于当地的工资水平和高于当地的工作强度。有机会的欧美企业主都更倾向于雇佣中国劳工，这引起了失去工作机会的当地人的不满。讲道理真的很牛逼，那可是19世纪，欧美产业工人的工作状态也很恶劣呀。要我现在想一下自己按照19世纪英国工人的强度去工作我都觉得不可能。当时的华工们竟然能卷到当地人失业，真的是吃苦耐劳的精神啊。总之，当时这种不满与种族歧视相结合，没有多久，华工又被视为社会的障碍了。欧美国家开始出台排除中国劳工的政策，比如澳大利亚制定新规，要求移民申请者参加非英语的欧洲语言书写测试，而大多数的亚洲人移民申请者都只懂英语。这个规定的初衷其实就是减少华工入境。最出名的美国排华法案中就包括了对外国人额外征税、拒绝接受新的中国移民，以及获得签证的中国移民一旦离京之后不得再入境等等。
于是海外华人们刚从奴隶状态中被解放了不久，又得开始忍受艰难的受歧视生活。许多受苦的中国人们为了守望互助、共同生存而建立了社区，成为了很多唐人街的由来。而后非歧视成为了政论之后，中国的劳动力也一直廉价。第一次世界大战中，北洋政府站队协约国，但是并没有能力参与战事，便派遣华工到法国挖战壕。这一大批华工依然受到了歧视性的对待，祖国也不会为他们出头。至今法国多地都有一战的无名华工墓园，没有人记得他们是谁，每一块墓碑上都没有名字，只知道他们为了挖战壕而来，再也没有回去。都看到这儿了，别忘了点赞、订阅，还有 hype 积分和硬币哦。我们下期再见。